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，迪丽热巴和黄景瑜做瑜伽，不小心摔倒压在热巴身上，她的反应真的太解气。喜欢看综艺节目的小伙伴都知道，节目中很多明星都会做各种互动，黄景瑜和迪丽热巴曾一起参加过节目，两人合作做瑜伽。可能是因为热巴的体重让黄景瑜承受不住，两人双双倒得不起，黄景瑜直接就压下了迪丽热巴身上。本来他可以直接起身的，但可能就是想要欺负一下热巴吧。黄景瑜没有马上起来，而是深情对视着热巴。俗话说男女授受不亲，何况两人还在录制节目呢，这姿势确实不太雅观。迪丽热巴见他没有起来的意思，用尽全力想把黄景瑜推开。由于黄景瑜的力气太大，热巴只能任由自己被压在身下。虽然两人是在开玩笑，但小编觉得这样有所不妥，毕竟还有很多观众在看着他们，而且还容易闹成误会。热巴可能是被惹怒了，再一次想要推开黄景瑜，这次似乎很轻松的就将他给推到一旁，应该是黄景瑜故意不使劲的原因。不然恐怕以迪丽热巴的力气根本不可能推开他。这个动作真的太亲密了，不得不让猜测两人的关系。可以看到他们玩的还挺开心的，即使被黄景瑜欺负的热巴还是笑口颜开，丝毫没有生气的意思。看到迪丽热巴的反应真的太解气了，欺负弱女子算什么本事？大家觉得黄景瑜这样对热巴是不是很过分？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